比赛，然后上一周我们在整场的防守执行的不错。那今天就是在第一节的时候，我们还有执行到很好的防守品质。那下半场防守出了一些问题，那进攻在前3节还 OK， 那第4节的开局的前7分钟，在攻守两端都比较不合常理。就是我们球队本来比较就是不稳定，是我们本来比较大的缺点的，对啊。那今天的关键就是在第4节的前7分钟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那他们的球员本土确实比我们成熟，然后我们的洋将也尽力了，对啊，因为我们这几周开始，我们的洋将几乎分数都比别队高，我们2个加起来都比别队高。对啊，那所以比较大的问题还是需要调整，就是本土在战术执行上面一些比较确实的执行啊，对啊，所以比较合适的一场比赛。Brandon, can you share your thoughts about this game? I think it was definitely a tough game. We came out. We played good. We played hard. I just think the second half they made some key shots down the stretch. But overall, I think we played all right. We fought hard to the end and we didn't give up. 这是一场很艰辛的比赛。我们一开始的时候虽然打得不错，可是到了后半段，他们投进了还蛮关键的球。那 overall 来看这场比赛，的确我们已经打得非常的努力。那只不过最后结果并不是我们所希望看到的。谢谢。有问题要做提问吗？你所谓的就默契前7分钟，就是什么样的攻守不合常道，就算交战。我们在进攻上面整场由我们的主轴去设定的。那其实，在第4节，在进攻上面，那开节前已经提醒了，然后在中间叫暂停还是一样，那执行能力比较差，对啊。那至于设定是什么，那是我们球队里面战术上面的一些那个方式，对啊。那我只能说，就是我们在执行上面比较差，对啊。但是过了后面5分钟，进了后面5分钟的时候，所以执行又开始比较回来，对啊，就是有主轴比较抓到，所以有时候比较不合常理，就是在攻守两端都失序是比较不合常理。因为其实基本上，如果进攻出问题，那防守做好不会有15比0这么大的差距，对啊，那可能是掉个6分8分，对，那所以这个时间持续这么长，所以我会说比较不合常理，对。还有问题要做发问吗？对方表现的不错，那是不是球队在对他上面的一些防守，或者是上面有文成本来就是一个很好的球员，那他是很多届的国家队，对啊，他在球场上面解读比赛能力非常好，对啊，那我们只能尽量去做设定，那我在我们设定中间，那他要去做变化，那这就是球员等级的不一样了。对啊，那他为什么是本土洋将？本土洋将为什么不在我们球队没有？对啊，那这个就是他们当下在解决的时候，球员等级比较高，对吧？我是教练，我只能给球员大方向，怎么去做，对啊，那我只能选择其中一个，我只能选择我要进攻或是我要防守。我们现在的现况，如果我选择防守，我就没有进攻。我的球员，我要选择能够挺得住文成比他 size 大的人，那我的进攻就会稍微比较没那么灵活。那如果我要选择进攻，那这就是赌博，那输球就是教练的问题，对啊，就是我们的赌博是错误的，就这样子啊。还有其他问题要做发问吗？ Hey Dawson, 3 straight games for you personally against the Braves. Could you care to comment on the strengths of their team? I think they're overall. I think they're a good team. They play hard and they play together.
You know, it's not rocket science that they're first in the league. They have